按照苏小慧所提的总统制，总统只要来立法院一次国情报告，不是质询哦，只是来报告啊。一年只来一次啊，待着举例上半年来一次，报告完就走人了。对，总统是他们的是设计是如此的。换句话说，非常像半皇帝制或是准皇帝制。这个全世界啊，实施总统制算是成功有效率的，大概只有美国。其他比较相对于民主比较成功有效率的，大部分都是内阁制。刚才主持人提到，这包括陈水扁、蔡英文，包括马英九，尤其是2014年哦。2014年，这个很重要。蔡英文你自己还讲的哦，这是蔡英文自己讲的话哦，他要内阁制哦。我觉得了哈，他们现在要谈这个修宪了，他未必真正的敢去做。现在可能是为了打个烟幕弹，去，尤其是我们知道这个上个礼拜天呢、啊，是民进党的这个全国党代表大会，为了陈涉扁的案子，故意抛出来这样子的东西。世界上的制度啦，事实上。大家如果看我这个，可以看我这个板子哦，它事实上是一个光谱啦。美国跟英国是两个端点啦，但是这中间有什么国家呢？就总统制跟内阁制之间有什么国家？我们跟大家讲，法国、德国、芬兰、韩国这些国家，难道都必须要改成一个纯粹的制度，才能够把国家管理好吗？这些国家难道不是民主国家吗？法国跟德国有什么话去讲说他们一定要改成改宪法？所以。我觉得这种话是特别不负责任，尤其是政治人物来讲这种话。政治人物照理说了，以我们学法律的立场，不应该对宪法指手画脚了。你只有首先把这个制度给操作好，给改善的份了，没有那个理由，没有那个立场去说我要把它给全盘的给它推翻了。而且这个事情，我的看法，这整个本身修宪要改成总统制，这个是个假议题。另外一个假是什么？刚刚讲说修宪引发的那种台独的联想，也就是说改变宪法里面的领土总纲，这个也是个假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认为他们到最后敢做了，所以，但是他可以引起人家无限的幻想，让大家，尤其是独派的支持者，同样再吃一次吗啡。所以这两个是假，但是有一个是真哦。真是什么？真是我们台湾自己内部的去中国化是真，也就是说他会不断的。因为他是已经讲了嘛，台独他要不要做什么事情，他不要做什么事情，现在他就认为已经成功了，所以他不需要做什么事情。那不需要做什么事情，当然不会惹到外国，这是他们的算盘嘛，不会惹到大陆，所以他不要干嘛。但是有一件事情是真的，他继续的整蓝营的人，继续的打有中国情怀的人，这是真。所以两修宪哦，两个都是假的，改制度也是假，然后呢要把他引起台独的幻想也是假。但是去中华是真，